来南方给你过年吧。哦，真的还在动耶。妈妈每天种来采一呀一呀，请唤着我去拜。阿牛哈塞哟，我是 Carol 伊米达。这次的影片是我在韩国的旅行，从 Google 评价及我的韩国朋友的推荐里面选出十间人气美食，想要介绍给大家，希望你们会喜欢咯。那我们就准备开始吧。第一间我想要分享的是这个明洞饺子。这间店是受到米其林的推荐，它的菜单很简单，只有四种。那因为今天没有卖豆浆面，所以我们点了其他的三样：刀削面、蒸饺，还有韩国拌面。它有绞肉、梅子果，还有面，好像河粉类的东西，还有饺子。喝一口它的汤，喝一口。它的刀削面是用鸡骨熬成，浓郁入味，加上这个绞肉，整个让汤头更有味道。它的韩国拌面也是非常的道地的韩国口味，就是有一点辣辣甜甜的。面之所以是绿色，是因为它加了绿藻在里面，不过吃起来没有什么味道，就跟一般的面条一样。疑似小笼包，而且里面有汤汁耶，里面有汤哦。皮薄馅多。第二家我想要分享的是这个在广藏市场里面的富春生拌牛肉，听说它也是米其林推荐的美食之一。结束了，它四点休息，我们下期来只有半个小时时间可以吃。我们先点这个。This one。哦，张姐还在动耶。我们特别来吃这家，因为这家是相当的有人气。它就是这个牛肉沾麻油配上海苔，牛肉的味道吃不怎么出来，不过麻油的味道非常的香。另外也可以搭配苹果，如果搭配苹果吃的话会变得甜。可以说它的口味有很多种类。吸在你的筷子上面。第三家我想要分享的是这个在明洞的王妃家韩式烧肉。先看一下它的猪五花150只，只要16000。哎，为什么我喜欢这家的原因就是它一进来就会送上一桌满满的小菜，而且它每一个小菜都不马虎，像这个小菜是免费的，然后它也会放上一颗生鸡蛋，而且非常的好吃。另外有一个小菜就是这个南瓜泥，我觉得它是其他烧肉店没有的，它吃起来甜甜的，有点像甜点。它的海鲜煎饼煎得很酥脆，而且它的海鲜用量也很实在。韩式烧肉几乎每一家都有工作人员会协助你烤，不过这家呢，它的服务特别的好。我发现到它帮我们烤肉的时候，不小心有黑黑的焦掉的地方，它会特别用剪刀帮我们剪掉。所以我个人觉得它这一家服务特别的好，而且那些服务生都会讲中文哦。这个腌制过的牛肉是店长特别推荐的，吃起来真的肉质柔软，不输日本和牛哦。这间陈玉华奶奶一只鸡绝对是首尔的必吃美食啊。其实在这一次旅行中呢，我总共来这里吃了两次，因为这真的是太好吃了，而且真的非常多人，你要记得拿上号码牌哦。超嫩的鸡肉加上马铃薯及浓浓的大蒜汤头，形容这道汤的话，我就叫它叫做单纯的美味。如果在吃的过程中怕这些鸡肉喷到身体的话，它也有围兜兜。奶奶要这样子，它的泡菜是自己夹的，哇，一整大锅一个大汤匙给你自己这样夹下来耶。没错，它的泡菜是无限吃到饱的，任你夹。15分钟，然后这是煮肉还是竹笋？上次听人家说他们的肉很嫩很嫩，来试试看。第五家我想要推荐的是在宏大这里的生美金辣炒鸡排。
辣炒鸡排也是韩国的传统美食。这个甜甜辣辣的韩式辣酱整个包覆着鸡排，相当的入味。另外如果搭配邪恶的 cheese， 口感有更加的多元。接下来想要分享这个 Isaac 吐司，它已经红了好几年了吧，应该超过五六年有了吧，但是呢我觉得还是很好吃，尤其是它的酱料。哇，终于吃到了。哇，我去瘦耶。它这里面就是有玉米蛋、培根、还有薯饼、还有 cheese， 非常好吃。尤其它的吐司片真的超级好吃。其实每一个地方吐司都大同小异，但是它这里的吐司的沙拉酱真的很特别，所以我个人觉得它应该也算是韩国的美食之一。这间土俗村的人参鸡汤，相信大家都在 Google 上面看到它有非常高的评价。吃的方法，胡椒粉大，这看起来肉好嫩哦。这次我吃的是一般的生鸡汤，它的汤是整个非常的浓郁耶，鸡肉的部分也非常的软嫩，它旁边有附那个人参酒，敢喝的朋友也可以试试看，我是有点不敢喝。这真的是一道非常养生的料理，我觉得来到韩国也算是必吃之一，因为平常我们真的很少吃到人参鸡汤这种东西。第八间想要推荐的是这个 BHC 炸鸡，它是全智贤代言的。其实韩国有很多好吃的炸鸡，但我个人觉得这间也还不错。推荐的，大家说最有人气的是这个，不知大家应该都已经吃了。这间店真的是等超级久的，我连续来两天吧，都非常多人在排队。它的 Metro King 也是非常受到大家的欢迎的，但是我们这次想说吃它的原味炸鸡配上白萝卜，然后戴上手套，先吃一个原味吧。看一下它的炸鸡肉，看起来超嫩，然后皮也不会太厚。它肉很嫩耶。第九间想要跟大家分享在五藏市场里面的麻药饭卷，一进去看起来很像那种在地人来的小吃店，然后看一下菜单发现我们完全看不懂耶，所以我们就出来直接跟老板点餐比较快。点了他的辣炒年糕还有麻药饭卷，这个麻药饭卷里面有包红萝卜还有腌萝卜，那他用那个海苔包起来，在海苔上面涂一点点麻油，撒一点芝麻，那整个饭卷吃起来就非常的香。另外他再搭配他的芥末酱料，让它的口感又香然后又有点呛，再加上红萝卜的甜。最后一家呢，我想分享这个河南章猪肉，它也是一个韩式烧肉，这是他们家的小菜。在韩国好像每一家烧肉店小菜都不怎么一样，这一家在韩国是一个连锁烧肉店，一样也是有专人协助烤肉。这一家我觉得它最好吃的吃法就是用这个大蒜的叶子包它的猪五花，先沾它的酸酸甜甜的酱，然后再包
这个大蒜的叶子，它搭配猪五花，口感整个非常的清爽。我觉得搭配这个叶子，我可以吃上五条猪五花吧。影片的最后呢，我想跟大家分享我来这个无人拉面店了，因为看到网络上真的很多人分享，所以我非常的想要来体验一次看看。哦，这就是传说中24小时无人拉面店，好多哦，鸡蛋两百块，好吃。他这里还可以选择语言，所以我选择中文，然后本来以为会有中文出现，结果是中文发音、嗯、他是说中文的。那我们要挑哪个菜单，然后我们结账，有现金跟 credit card、哦、现金按一下。要汇款的金额请靠近市立常住口。那我们切开始，我在找钱，请出手。他们用中文回我们话，费劲一些。它整面墙都是泡面，所以我们花了一段时间才找到清拉面。费劲千辛万苦才找到的清拉面。M1，他说 M1，然后再来这个，这个是什么？这这。嗯，他旁边有这个筷子和汤匙，汤匙。我刚看到一个客人进来吃辛拉面，你看，大家进来是蛮平常的事情，想要吃拉面就进来吃。便宜又可以吃饱。时间到了，好，完成了。然后我上面又再加一点葱，青葱，然后还有一些泡菜跟阿库啊。いただきます咯。老师他这边还有放这些胡椒粉，还有七味粉之类的盐巴，如果不够还可以倒。一个日文字。哎，怎么没有中文？哦，香港的朋友。没有中文的，嗯，他们吃完之后再把猪倒过来。